大家好，我是老胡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老胡篮球课堂。之前说一步急停，两步急停，两步的讲完了，咱们今天讲讲一步急停。一步急停用的其实也非常广泛，一步急停对于你投篮的稳定性会有所帮助，尤其是你运一下，这样立刻停住，会让你身体就变成弹簧一样，会更有张力。两步急停一般就用于突发情况，突然要拔起来。一步急停是建立在你有一定的空间之后，结合你的速率和命中率，比较综合性的这么一个脚步，也是非常的实用。下面就跟大家讲讲这些应用场景。咱们已经练了很多两步急停了，一步急停可能会变得很简单，但是对于有些不太协调的、球感不好的，应该也会比较困难。咱们就直接抛球，抛完球之后，跳，双脚停住，这样，做投篮姿势，站住了，还是用你的前脚掌踩住地。熟练之后进行原地的出手，咱们下面结合篮筐这么投，注意还是要稳定啊，身体不要前冲，你双脚，站住地之后，稳定一点，逐渐的增加你的就是急停的速率，抛球。如果硬要说一步急停和两步急停的主要区别，就是轴心脚。一步急停你两只脚都可以作为轴心脚，两步急停你只有一只脚可以轴心脚，这样就受到了局限。比如说我这样接球，双脚同时落地，可以这么走，你也可以两只脚都可以作为轴心脚，比如说后撤步也一样，你可以这么往前迈，你也可以这么上另外一只脚往前迈，变化就会非常的多。依然是介绍一些主要的运用场景。首先第一点还是接球投篮，但是这个不可能从侧面接球了，你很难去一步投，这一般是斜着角度或者正对一点，或者手递手把球给你，这时候你一下调整会非常的稳定。比如这个方向过来球了，接完球快速的调整，再比如这里有个队友给你手递手传球，你过来之后这么去投，就是会非常的稳定，会更加的快。这样如果这样再两步，就会慢一些，不同的场景用不同的步伐。还有一点就是你借挡拆之后可以调整一下步伐，这样接完挡拆之后，这样去调整一下，你如果不做调整，你这样过来之后，你这样脚会很别扭，会给你增加投篮的难度。如果咱们进行一个脚步调整是什么感觉呢？这样会变得非常稳定。咱们还可以结合后撤步用一下，比如说咱们撤步之后在空中双脚有个调整，让双脚同时落地，这样变过来，你可以再往前迈，这样你也可以往这边迈，有很多种方法，演示一下。双脚同时落地，还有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在做各种拉回动作的时候，一步急停可能是调整最快的动作。比如说你胯下拉回，双脚同时调整，你如果拉回你没有空间去调整了，两步你直接一步调整会更加的稳定。还有就是胯下后撤步一步急停，这种也是非常便捷非常稳定的。至于训练方法，咱们还是从最基础的开始练习，拿球往这边运一下，还有另外一侧咱们也是一样的，双脚往前放，都会让你变得非常稳定。尤其是你在运球运一步，脚底下有一个快速的调整，练习这个步伐，这样单脚反复练习这种动作。另外一侧咱们也一样，抛球先迈左脚运球，平时自投自剪咱们可以怎么练习啊？先抛球，双脚同时定住接球，好，再来反复，让你的投篮变得非常稳定，无限循环定数量，比如说近50个，投到你累为止，尽可能去投空心，像比如说歪了打篮筐了都可以不算的，
让球直接落到框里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老胡篮球课堂。虽然这些最基础的最常见的两种投篮脚步大家就了解到了，如果还有质疑我的朋友，你不要只看比赛，你们去调一下 NBA 的就是球员的自己训练和休赛季训练的这些录像，你看看他们在训练投篮的时候是不是各种脚步，比如说一步停两步停都去练习，因为这样实战中才能应对各种情况，才能保持一个更稳定的投篮命中率。如果基础的脚步啥的你觉得做的没问题了，投篮还是不稳，手型啥的还是不固定，可能你的衔接啊还需要提高，因为你脚步必须结合运球的这种频率，运球的这种节奏点你才能发挥出来。如果运球慢了你脚步快了，这样你出手肯定也是慢的。投篮是一个整体的过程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小建议，在你做任何投篮动作的时候，运球动作的时候，你衔接一步停两步停都试一下，不要只是一种节奏，你要会各种节奏。不信你看科比啊库里啊他们的投篮节奏就是什么情况都有。疫情快结束了，暑假训练营可以私信我，咱们不见不散。某宝店铺搜索天健蛮生长，我也为大家准备了性价比高的篮球装备，私信客服说是老胡粉丝有专属福利优惠。如果觉得够干货，欢迎大家点赞收藏转发关注，谢谢大家支持，拜拜，咱们下期见。